大家好，现在做自媒体呀，大家都在说打造个人 IP 呀，个人品牌呀，个人 IP 也就是人设的意思。如果有了人设，那带货什么的都是很方便，变现就会比较容易了。 IP 是什么呢？有人说 IP 是观众对你的印象，也有人说 IP 是你过去生活经历中的一个点，然后把它放大。还有人说 IP 是有人向另外一个人介绍某一个博主时他的有关标签或者关键字，比如说那个卖茶叶的店长，他给我的 IP 就很明确，红旗轿车卖茶叶，娶了一个会说中文的缅甸老婆。还有另外一个老挝店长，他的 IP 也很清晰，卖水果的，中央电视台采访过的。我感觉有关我的关键字或者标签有很多，被老婆赶出来的，骑摩托车拍视频的，做慈善的，直播做舞团的。还有人说拜西和麦菜妹是我的代表作，那么拜西和麦菜妹是不是也是我的标签或者关键字呢？这些标签或者关键字是不是我的个人 IP 呢？不过 IP 不是可以用一句话概括吗？根据这个观点，我朋友说我现在还没有个人 IP， 也就是说我还没有人设，或者人设很薄弱。为什么呢？首先他说我肯定不是老挝的慈善家，然后舞团直播呢我也已经没有做了，还有被老婆欺负的话，那就应该天天讲你，今天被丈母娘训斥，明天给小舅子填坑之类的。所以只要大家的意见不统一的话，我就是还没有形成自己的 IP。 兄弟们，你们觉得我有自己的个人 IP 了吗？如果有，我的个人 IP 是什么呢？